卡皮巴拉好久没上了，好，他们做说想要个测试。免试了，抽取式的，这个是真爱朵朵的，真爱朵朵，它这个是上过榜单的，而且它1户级别，一个销量是多少来着？这个黑标旗舰店已经卖了有26万单了，26万的好评率98%以上的，1桶5升的水，10斤，再加1桶2桶20斤了。 20斤承重力，这个尺寸呢就大一点的，45乘45尺寸，而且它也是不漏水的，一卷呢40支，买了已经用上了哈，谢谢您的支持，40支日常11块钱一包，今天给它2包，一共8。